思是啥？因咧甲伊表态讲，我是符合你的台湾总统候选人资格的。所以台湾未来没有自己主动经由民主程序选拔出来的，因为候选人的这一关早就都被确认了。这台湾家己做得来，台湾家己做得来，安怎家己做得来？2012年的时阵，遐资本家王雪红，甲这个郭台铭，甲一寡大资本家，因出来讲，恁如果无同意九二共识，恁投小英无同意九二共识，阮就安那拄安那，有无？就出来恐吓啦！所以我做袂爽，我伫网络顶悬咧讲一句。甲 HTC 讲歹的啊，这是我讲的啊，我想要讲，因为我也台湾人讲，以后恁无总统通选啊，因为未来的总统候选人拢爱经过中国的认可，安尼话，安尼敢选总统，恁三个对不对？拢阿强啊认可的，就是拢阿强啊下骹的人马，安尼敢选出来敢是，安尼选嘛拢厉害。所以当然免选总统啊，2012年的时阵啊，结果台湾人无动于衷嘛，都欢喜啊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。我都慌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面对这样的一个那个，所以为什么我说这是鬼岛？因为鬼岛人当然鬼岛啊。如果你住的是福尔摩沙人，这个岛就会成为福尔摩沙；如果你住的是鬼岛人，这个岛当然就成为鬼岛。这我没有什么好讲的。然后再来，我讲了小为崩坏，好 ，OK， 好。台湾咩安尼选举选的尔？台湾选举到今做不出来啊，安那选拢输。啊，国民党是安伊会稳赢的。国民党想要稳赢，想要国民党足趣味的啊！国民党的狗屁倒灶，但是伊的基，咱咧讲伊的基本盘，拢较有大，拢至少4成5，有无？啊，反对国民党可能顶多就3成3成5，以台北讲啊2成5就偷笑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好奇怪哦，为什么会这样子？我不知道为什么哎。一个有党产，一个没有党产。如果你是聪明人，你也知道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当然要选没有党产的啊。可是台湾人还是会选有党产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很奇怪啦吼。不管台湾的选举是安尼，台湾的选举真上界大的问题是啥？2010年的时阵哦，咱迄时阵是选，咱包括咱台南去到2010年是升格为6都之一啊，5都之一嘛，对不对？台南县市合并成为5都之一嘛，挨到了台南选举嘛，挨到5都选举的时阵，选书的时阵就开始有一个讲啊，讲台湾呢，这个民进党啊是讲台湾这迄个吼，属国民党属于中间选民啊。一时就开始讲哇，中间选民是决定什么台湾影响台湾投票的最重要的一群人，所以你要虏获中间选民的心呐、OK， 就安尼讲啦，有无？啊，12年输了就是你中国的政策顶悬，12年总统大选输的时候，是因为你在中国政策上不被台湾人放心，意思是中共没有得到认可你，所以就不被台湾人放心，所以你就选不上，有无？所以民进党的行为完全都是选举的行为，所以因为伊知影中国的政策，中国对伊有怀疑，所以伊来甲台独党甲冻结，伊来提出一中宪法，伊来提出海鸥理论，有无？前几天苏贞昌提出海鸥理论，意思是说，伊海鸥理论的意思是说，我这比喻我刚说不伦不类，安怎讲呢？但我完全理解苏贞昌吼，我完全知影要讲啥，我嘛会使用理论上来讲，到底讲啥。苏贞昌讲来讲啊，就像一只海鸥在海滩，对不对？人不要去接近它的话，它就跟你好来好去，对不对？它还是在那里啄它的那个东西，对不对？哦，如果你去接近它，想要抓它，也不会照你，它就飞走。提出一个东西叫做海鸥理论，苏贞昌版的海鸥理论，意思是，你知道，一个人跟一个什么，一个飞禽，台湾就是飞禽。我想到这是什么东西？他把台湾比作一个飞禽，连一个独立的人格都不是啊！这个比喻真的超烂的。但是你看，伊的艺术上面话，伊的艺术拢写啊中国讲，阮无你想遐恐怖，阮伫台独，伫台湾的主体性顶悬，无遐恐怖嘛，有无？就是安尼，因为12年选输的是中国，据说是安尼。所以选举呢，你有看民进党伊画出什么款的口号，是讲咱台面上画出什么款的口号时，拢反映着什么货？探讨的伊拢反映着讲，引起军人的焦虑是啥？就讲这一个东西是他的弱点，是他的弱点。OK。看起我比较准。我看遐当我过是我以前德国的一个朋友 ，Andy。OK， 所以呢，台湾呢，以2012年选举选输连续输，到今咱2014年，
2014年要来去突破，要来去突破。他怎么突破这样的一个僵局跟困境？我再跟大家讲，没有所谓的中间选民，现在讲无中间选民。另外想啊，就敢若讲，我定下讲的一个理论叫提小股的理论啦。台湾2010年前选书足简单的嘛，你只要回过头看台湾过去的选举，你就知影。李登辉是台湾有史以来伊的迄个执政的基础是最稳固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边传统，迄时阵新国民党连线，尾仔到新党，的这所谓的那个旧势力，国民党内的旧势力，以某个族群背景为集结的旧势力。对，就是李登辉本土所谓的本土国民党，国民党本土派，这边就是民进党。所以李登辉在结构上是占据什么位置？他占据中间的位置。你入去到一个店，他是讲有300块、400块，定爱讲退休股的利润，300块、400块、500块的退休股。消费者心理学会告诉你，大部分的消费者会选择400块的退休股，为什么？因为300块可能食材不太好，500块可能 CP 值不好。意思就是讲，伊的材料其实无甲伊的迄个500块较高，所以通常消费者选400块，选中这个价位。同款投票就是安尼。台湾的选民有一个特质，就是台湾的选民需要安全感、安心感。啥那安尼，看会敢若妈宝咧，无毋对，因就是妈宝选民。因为台湾为过去国民党走来台湾了，上界大一个问题，就是伊面对上界大个问题，就是阿强要被拍过来，所以伊拢有今仔日无明仔载，有今仔日无明仔载，就是伊有一个焦虑，叫做政权存续的焦虑，有一个所谓的 regime survival 的一个那个焦虑。伊的政权有法度继续维持，有无？所以伊的政权，伊的考虑拢袂去做长期性的考虑，拢做短期性的，因为伊为着后一步要绕跑，所以导致于台湾人到今。所有政客，无一个人会去受长远的代志，拢受眼前的代志。这个是长期累积落来，吼，再加上咱作为一个选民，选民就敢若去消费候选人嘛，迄个心态是我讲的消费者心理学。OK，2000年阿扁安怎选赢？2000年连送分裂，阿扁也捡着，所以阿扁也无准备的，吼，这会使解说。2004年安怎选赢？2004年哦，牵手赴台湾了，有没有？228牵手赴台湾，好像气势有起来嘞。还有另外一种讲话讲啥？2004年就是2颗子弹了，还有那个奇美小护士啊，有没有？大家记得没？开始乱啦，所以这2颗子弹救了阿扁。我大家报告一下，就我的理解啊，不是啥话？是马英九，是金溥聪。迄时阵。你家己想看嘛？如果你是马英九先生，你会让2004年那样连战当选吗？如果我是马英九，绝对不会。你只要设身处地，你就知影无可能的代志嘛。你家己看，2004年，如果真正去互你连送这组来当选，2004年到08年以下，是马英九连战的第一任，2008年到2012年是连战的第二任。2012年到2016年是宋楚瑜的第一任，2016年到2020年是宋楚瑜的第二任。马英九现在已经年老色衰，现在才2014年。如果你要让他等到2020年才选，还有少女票吗？还有那一些妈妈会尖叫吗？不会了，对不对？马英九安怎做？所以你看台北市的得票就知影，有催落了。迄时阵有一个废票运动，啥物人用出来？马英九的落任的劳工局长郑春琪用出来，人个算济啊！所以2004年，我认为完全就是马英九因无认真去动员动员，就是安尼嘛。你设身处地，合情合理啊。如果我要是那个马英九，拜托，还要6年才能干总统呢。才轮得到他呢。你要确保他真的那个呢，对不对？保持青春呢，不可能的代志嘛。现在都不行啊、所以呢，2004年解说过啊，2008年呢，2004年选输了，发生一件代志，就是咱的连战就走去中国去甲胡锦涛拜见，提出了联胡会
连卢的什么共识有没有？对吧？了连战的这个国民党系统正式成为台湾的中国因素、中国政治在台湾的代理人。所以台湾的政治结构2005年产生一个大变化，就是台湾呢这边是连战因这个我中国 ，OK， 接来就马英九徛在中，接来就民进党徛在遮，所以马英九永远拢徛在这个中啦。所以绝对是安全选民的安心的选择，相对安心的选择。所以面对安尼结构情形之下，你民进党要哪拍？无可能嘛！2010年选输了，讲啊，都中间选民，所以我们就要装可爱。所以民进党在选举的时阵，就唔敢讲政治，唔敢讲力量，就开始爱装可爱有无？苏贞昌2011年在台北市选的时阵，啊，我们就办类似这种客厅沙龙。我甲你讲，苏贞昌是光头呢，是冲呢，啊，结果伊办这客厅沙龙比我加摆看，我是听起来呢，摕麦克风安尼讲啊大细声，苏贞昌伊坐来讲，啊，今天大家过得好不好？啊，我们放点音乐吧。是安尼，他就变安尼，苏贞昌安尼无好。但是啊，啥物安尼？因为伊要大家外界讲，阮其实是做温和、理性、非暴力、做可爱的。我嘛是会使安心的选择，伊就是要外界讲安尼嘛，是不是？到12年、最近佫讲啊，选举的时阵，小英为着要互大家降低讲对伊的疑虑，讲中华民国等于台湾，台湾等于中华民国，类似这个东西有没有？也就是那个苏贞昌后来就讲，台独也不是一个问题。想啊，就是用因不断的要柔软化，要降低他们尖锐的这样的一个特色，这个感觉，去有选民的感觉要降低，想啊，因要往中间靠拢，因要得到中间选民的青睐，是不是？就是安尼啊。但是我互你报告一下，如果我头拄讲的这个退休区的理论。300、400、500这个结构，马英九在中间这个结构，无来拍破的话，我甲你讲，马英九永远都会是中间选民安心的最佳选择。所以你要安怎甲伊拍破？要安怎甲伊拍破？最简单的，如果咱今仔日有300、400、500，加入去600块的退休金的时阵，这时阵400到500成为中间的选项。可以想象的，是不是？也就是，如果在市场上，以咱的市场顶悬，政治市场顶悬，有300块的连战，因这个中国的代理人，400块的这个国民党，500块的民进党，以及600块的咱的时阵尔，我甲你讲，民进党变成安全的啦。我举一个就好啊，像啊，迄个啥，迄个郑南榕。这件代志，伊讲伊叫做恐怖主义，伊想爱来破欧，想爱破欧叫恐怖主义，你嘛想啊？因为你要来破欧，要来动落来，后到会采取警察警备，所以陈伟霆带一个鞋啊牵着这个刘正宏来变没有礼貌，有没有？啊，如果今仔日后陈伟霆啊带鞋啊，包括陈义奇去带汽油弹。哦，陈伟霆是全台湾最那个啦，最和平、理性、非暴力的人啦，是不是？这里我要来讲相对的概念，相对的概念。所以就是咱今仔日无600块这个物件，所以倒伫着啥物话？倒伫着民进党这个沙屁，民进党这个理念无坚定的人，民进党这个伊为着要选举去迄个去背弃伊原本的迄个力量，这个，我们变成暴民。他哪是暴民啊？小英2010年的时候，他带了一场游行，成为暴力小英之后，从此就没有带游行了，有没有？最简单啊，因为民进党一直这样艰苦，一方面，伊要扮演着所谓的理想，一方面又要扮演着讨好。我告诉你，你要讨好就不可能有理想，你要理想就不能讨好。但是民进党如果也要过半执政，他就必须要骗理想的票，像那是理想的票，又要骗讨好选民的票，所以一个人无可能顶2点无啊。所以咱来讲，迄点无啊，我爱顶。咱来把民进党迄点所谓的暴民的激进的帽子拿来戴，就是我讲的600块的退休金。600块的退休金救出来了后，
这个力量出来了后，就变成什么话？民进党变成可爱的，一点都不激进的，可以被亲近的，可以被理解的。我们会成为被污名的人，我们会成为被污名的人。我举一个就好啊，这物件是论述市场上时常会发生的。好多啊，刚刚坐我车迄个小朋友，大二的一个小朋友，伊就讲着因同学，就是文清，讲着因平交大迄个同学，就讲哦，伊讲伊甲伊讲一寡政治的代志，批评一寡政治的时事，因同学讲哦，你台独的哦。我在想讲，为什么台独可以成为一个扣帽子的一个脏话？很奇怪啊！我今天跟你讲，我的荷兰朋友讲，你何独？荷兰你会神经病！我怎么荷兰本来就独立了，知道吧？何独不何独的问题呢？如果你同意台湾是个独立的国家，怎么有台独问题？可是台独可以成为污名化别人的，这是我没有办法同意的。很好玩啊！你美独分子，你中独分子，你英独分子，神经病没有这种东西啊！没有啊，他们本来就是独立的，所以没有台独。台独为什么不？难道你中国人吗？那你过去啊，为了欢迎啊，那你拿那个旅游签证进来啊，我都欢迎啊，为了欢迎来观光旅游就学啊，我都欢迎啊。你才会艺术哦，很好玩哦。为什么会变这样子？因为伊就是要脏短你这样物件，因为脏短你这样，你该污名化嘛。所以台湾人不是台独，那台湾人是什么？是中独、是美独、是英独吗？是和独吗？凡是台湾人就是台独，台独不需要讨论，台独就是我们的国家，台独就是我们的主张，台独就是我们活在这里，想要在这里安身立命的台独啊，对吧？怎么台独问题嘞？真的，我从来没有跟我荷兰朋友讲和独。我荷兰人扒我，他神经的！我荷兰本来就独立国家，联合国登记有案了，不是？难道不是啊？德国一部分了？你以为我们荷语跟德语90%一样，所以我们就是他的方言吗？刚巴西耶，没有这样子的哦，没有这种东西。OK， 所以外力手说，你看在整个台湾的错乱的这个过程里面很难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我们就大声的说出来，我们就是那600块的退休股，600块退休股的艺术的戏。真的是这个激进侧翼，要拉开台湾政治光谱的这个激进侧翼的主张。如果你这样主张的时候，台湾会怎么样？台湾政治光谱拉开了之后，我告诉你，民进党就可能成为安心选民的爱用者啊，好不好？现在他不是安心选民嘛，安心选民的爱用者，因为旁边没有比他更激进的人嘛，有的话也不构成势力嘛，好不好？而且老爸讲以上，讲陈奕奇你好激进哦，没有一点都不激进。我跟你讲，我呢不是激进，我是高尚。我不是激进，我想用高尚，就简单呀。这个人反核只有40%的坚持度，我有80%的坚持度，我是不是站在他这一边？我叫做我更接近铁杆反核。假设建龙他是100%的反核的分子，他是100%，我是80%，他40%，他就是铁杆反核。在反核的立场上，建龙是最高尚的，因为他反核都可以不要有饭碗，我还会考虑说，还是要吃个20%饱嘛。这个要说我被讲48%，80%60%，对不对？我只要坚持40%。所以我意思是同款啦，高尚的意思安尼看，咱三大主张就甲民进党无同款啦。到三大主张第一件代志，就是咱是民主的主张，我比你民进党更加坚决。民主对台湾好，是毋是台湾未来应该行的路？是啊，所以咱比较坚决，咱是毋是高尚？比咱较坚决，最简单呢。第一个主张，台湾民主的第一个障碍是啥？我头先讲的，国民党无倒台湾就袂好嘛。所以阮主张，国民党无倒台湾就袂好。第一个主张，这是啥？这个政治民主化第一主张。陈奕迅你好激动，没有 ，no， 我头有改错，这个东西叫做民主防卫机制。当你用民主防卫机制讲出来的时候，这个就学术语言，这个比较高尚。